大家好，我是小龙。弟弟结婚，刚写了对联，刚拿回来，看看。你写好的，写好的。更好，病主统治。这种人不能招啊。是彩金的吧？是彩金的，六号的。那是此之委员不合价。西秦和秦有举旗，乌蒙铁光彩，铁光彩，花开丁季，迎地美，忙里忙外，接手里掏钱跑。那你不听懂，你听为之气。家有为秦，是三十年前的，为酒意开铁，我们奉醉，因为奏曲书，西岐迎门。与家人恐饮美酒，和知己长叙别情，福乐常在。酒盘西施，尽了君州国色，独怀你。有些那兼职，那真傻，利益双飞。小叔未婚，何家喜？那是啥话冰结？迅嫂急忙写情作词，早就有人乘驾楼，携手并肩渡楚丘。啊，杭州楼上不惊安，幸福美景共两回。人此费想，